有幸见证一代猴王陨落全过程，真是让我笑不活了。本来高高兴兴要秀一波大小的这个大招，直接让猴王抱头痛哭，大声落泪。猴王这暴遭遇是真的心酸，而源流之子的操作则是充满了欢乐。欢乐的源流之子坐上孙策欢乐的小船，船等于欢乐加倍。如果你要问我今天快乐吗，那我就大发慈悲地告诉你，简直太酷了，那快乐到飞起。
是你不会轻易疯狂啊。请求集合。Nice killer, pentakill, 闯天界。